まずは一杯入れよう。はずめはずめ前向け、私気持ち弾む前向け、私気を結ぶこの星たちが休む。在日本有平成最后 solo 偶像之称的松浦亚弥，2013年宣布与交往10年以上的 Wings 成员菊庆太结婚。他隔年进入无期限的活动休止，就这样消失在荧光幕前，回归一般人的生活，并与老公生了3个小孩，家庭生活美满。まずは一杯入れよう。私気持ち弾む前向け、私。然而在今年年初，松浦亚弥先是出演心有藤井龙的 podcast， 之后又暌违11年拍广告，这难道是复出的节奏吗？松浦亚弥的老公菊庆太九日在推特发文写道，很喜欢6年前做的这首歌，其实当年有首没有发表过的歌曲，打算今年让大家听听。接着重点来了，那首歌竟然是由我那有天才歌声的老婆所唱的。po 文一出 ，Funo Wings 直接登上推特日本趋势榜，看来大家都很怀念啊呀呀的歌声呢。